做了妈妈以后，最害怕孩子生病了，一个喷嚏、一声咳嗽，都会让妈妈的精神特别的紧张。白天女儿打喷嚏、流鼻涕了，凌晨12点给孩子炒姜末、敷脚心，1块老姜切丝再切碎，倒入平底锅中小火慢炒，炒得越来越干，屋子里会有一股姜的淡淡的香味，很好闻。尽量炒干一点，糊一点都没有关系。准备好1块纱布，1分为2剪开。将炒好的姜末放入纱布中包好。趁还有微微热度的时候，将纱布粘在宝宝的脚心上，连敷3个晚上。宝宝感冒初期，我都是这样处理的，能缓解孩子风寒感冒初期打喷嚏、鼻塞的症状，分享给大家。